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Glorious Timepiece GTC 4的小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Glorious Timepiece GTC 4的小周。今天，这一集大家有看这个标题也知道了。那我们要今天我们要来组装哦，跟大家分享一下哈、哦，怎么样可以就是新手啦去组装一只表。那讲到组装表，为什么小周会今天在这边呢？因为这一集。大家也知道啊，有看过小刚之前的一些影片，修复旧表的影片，所以当然如果我会修复旧表的话，那今天如果我来组装这一只表的话，基本上不好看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是来做小丑啊，白老鼠，白老鼠。如果我们要就是说看一个新手完全没有接触过表的朋友哦，这个表友，如果你自己去组装一只表呢？到底它的难度高不高呢？那等一下影片结束过后啊，组装完这只表过后，我们就可以问一下小周哦。那你对表应该也不认识了吗？我认识表，但是没有装过。今天你戴什么表啊？今天我戴 DW。如果你不戴你的劳力士，你不是刚好买一个 Yacht Master 的吗？我忘记了。忘记了哦，所以小刚就他就自己拿了一个 DW 来戴，那小刚今天就带着这个鲨鱼表哦 ，Squally 这个品牌哦，来跟大家一起哦，还有他带着这个 DW 啊，DW 啊，那为了就是让小周可以为大家展示哦，怎么样去组装一只表了，一个新手，一个菜鸟，完全没有碰过表的哦，没有拆过表，甚至连表带都不会换的，你不会换表带的，不会的一个人呢、啊。哦，去组装一只表，所以今天朋友们珍惜一下这个影片啊，应该会蛮搞笑了。我觉得拍完的时候，拍的过程中，哦、那所以小刚就上网哦，就看到了这一个哈、哦、DIY Watch Club 哈、哦，那小刚就采购了一套回来哦，而且这一套哦，看给大家看，那小刚手上这一套哦，是完全是就是这个价位是最高的，它是这一套了，因为它是附有一个皮套的。然后你里面的工具全部都在这一边了、啊、全部都在这一边了、哦、下面所有的工具啦、啊，那一些表盒啦、啊，你的表壳、机芯啦、啊哦，你看这边，特别吗？我全部都在这边了，所以是等下你要玩的东西啊。看不懂，还有炸弹呢，出卖了。这个不是炸弹，这个是不像哎，出卖了。好，这一套啊，喜欢的朋友们可以上这个他的网站哦，这个 DIY Watch Club。那你在网上搜就可以搜到哦，这个他的网站啊，那里面有很多的一些款式，有潜水表啦，有正装啦，有复古啦，有这个飞行员的这一种表款啊。哦，主要都是整个过程啊，整个套装哦，你买了之后都是要你自己去组装完成的。所以个人觉得它的价位来讲的话，一个千多价位来讲，我觉得你买的更多是它的那个装表啊，组装表的那个体验啊，那个乐趣啊，不只是你我花钱买一只表就算了，不是哦，因为它给你玩的东西是有很多不一样的啦，因为它整只表是要你自己组装，因为大家也知道啦，自己完成的东西。就像你煮东西吃嘛，自己煮的东西就比较有成就感，、啊，比较好吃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小刚采购的这一套呢，主要是有两个配件哦。那这一套呢，哦，是主要是烧这个蓝钢针的，因为小刚这一款是有这个这一款是有一点正装的嘛，它是那一只针啊是要烧的，烧这个蓝钢针啊。那因为它有潜水啦，有一些飞行员啊，有一些稍微比较正装啊，就好像这个浪琴这一种正装表，大家每次看那种名贵的这种正装表，它里面那一只指针是不是蓝色的？我这个其实是要这个高温的这个火啦去烧出来，烧到这个金属啦变色，所以就成为一种好像蓝色这种，我们叫它蓝钢针哦。好了，所以我们先直接把这个蓝钢针烧好，然后我们就直接装表。那这样子就会非常的简单，过程也非常的容易了哈。那所以我们现在废话不多说，这一只表这一个套装我们先装表，我们就先不用，我们现在直接烧这个蓝钢针哦。那我们就去看这个。那说蓝钢针，等一下呢，第一步要什么？火。火。针。对。好像你知道要针，管你烧什么，烧你自己啊。你看一下这一个指针。指针长怎样啊？对，一条条。指针不是一条条。OK。难道是一摞一摞，还是一只一只？
啊对哦，这个是他的指针哦。好，手出汗，那为他手出汗，所以我们先把装表的这个要用到的这个安全套，所以是真的要了，那你就先把安全套纸戴在手上，戴在手指上哦。你先把它剪开对吗？哎，这个针你不能用手拿，用这个呗，不能啊，等下有手指印呢，就不能用了。这里就是这一整套哈、哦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所以现在小刚就先把它组装起来哈、哦，那非常的简单。啊，不简单。这个要把它固定在桌子上，也要。需要一点时间哦。好彩小刚的桌子啊，算够薄啊，那这个都不用转那么久。好了，就是这样了。它有一个，这个是铜粉，可以看到这个啊、因为铜粉它导热快嘛，所以你那蒸的那个你烧的时候哦，它的那个热度传热，它才导传热快，而且均匀嘛。过、okay. 这时候我们就要玩火了。专业人士哦，不要在家模仿啊、哦！小孩子不要在家模仿玩火啊，危险！怎么样？这个要烧多久？烧多久啊？烧到明年呢？可能。好了，开玩笑而已。好，我们捉弄他了，小看。我们不用用火柴烧了，因为这个套装它其实准备了一个火枪。那我们再去用火枪。那这个才是真正的 nice， 我很紧张嘞，不要烧到自己哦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开始烧针，看小周。这里看针子，看针啊，不要看我。我来看小周烧，哦 ，nice， 哦，漂亮漂亮漂亮，看到吗，朋友们？啊，看这个角度下，钢针现在就变成了烧成了蓝钢针了。我们哦，你烧一只，我烧一只，结果三只颜色都烧到不一样哦。那最美还是中间那一只哦，那一只是谁烧的？我烧的。哇，你烧，你厉害了啊！那其实如果朋友们你想烧到更完美的话，其实它有其他的一些备用的针哦。由于影片的原因啊，所以我们现在就用我们第一次烧的哦，毕竟这个是我们人生第一次嘛，所以我们就用回，虽然三只颜色都不一样，但是我们就用回这个。哦、第一次烧了，第一次的经验哦，来装上去这一只表、哦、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正式比较简单的，就是把表哦装起来，然后再把针装上去，我们就可以说是完成了一整只表。OK， 底座，用底座。好，表壳，表壳，机芯，机芯。好，先把机芯打开，你看好不要整个跌出来哦，可以吗？开了。好，你把机芯拿出来。那你哪机芯？喂喂喂 ！Sorry。喂，那你拿机芯的时候呢？哦，可以放在这边，按住它。对，一边放十二点，对准那个洞，可以吗？要进去啊？不用，你放之前，等下有个东西给你压下去了，你对准十二点，对准那个洞。OK， 可是还没有对准十二点。OK。好，对准了，下，压中间那个洞，不是不是，你看好，可以吗？哎喂喂喂喂喂喂喂，你按，我有点紧张。好，让小刚来操作一下，我们示范一次。OK。好，你要这样。装的时候我们再测试一下哦，那你看它秒针可以扫过，就证明它没有挡到哦，这个就 OK 了。好，这个针装完了之后呢，却是确保完全没有问题哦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装这个表壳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叫小周来拿这个表壳。好，把里面这个固定圈拿掉，拔起来呀、啊、对，直接拔掉就好。行啊， OK OK， 等等等，小心哦。嗯，你准了。可以吗？
往回去哦，就是对这边。好，所以整颗机芯就是这样了，固定好了，哦，非常的漂亮。好，让大家听一下上链的这个声音哦。这个时候呢，那小刚就克制了一个为 GTC 频道而做了，就这个了，看到吗？哦，这个自动转盘哦，它是有一个 GTC4 的这个字哦。那我们现在把这个换上去这一边哦，我把这个螺丝松了之后呢，好，我再把它锁上就好。好，大功告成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好，如果你已经到这边呢，其实你已经完成了98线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完成了98线哦，那只要把这个后盖盖上，然后再把表带装上，基本上我们就完成了一只表了。哇，非常的漂亮。哦，我插那边。你插了另外一边，这边推用手推回过去。好，没事没事，来让小刚来弄。好，来让小刚来。好，非常的简单哦。好，完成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哎，表带装反了。哎呦，这回再拆过。知道吗？这个是表头，哦，那这个是长的，在这边。哇哦，这样子就大功告成了。像我们这个表，哦，就已经装完了。那影片厉害厉害，那小周还是有非常大的功劳哦。那好，先问一下你，结尾我们结束影片之前啊，问一下小周，所以你身为一个完全，哦，不懂表的，甚至连表带你都没有换过的，那你这个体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其实还是蛮难的，就是因为有小刚的辅助，然后他教我一步一步怎么做，所以才比较 OK。但是一个人做的话，我觉得我还是会手忙脚乱。其实我觉得你这个不太担心，因为如果你购买了他这一支这一个套装啊，那其实你可以，他有一个影片教学的，完全是教你从1到10这样子，完全是你跟着他步骤做就好。那其实还是非常的简单哦。那只不过是因为好，他没有看影片嘛，但是也是很好玩的，就是没有想到自己真的是完成一只手表这样子，从他一个拍一个拍，然后抽成一只表，就蛮神奇的。好，所以你经过了今天的体验，有没有对表有更多的了解？有，原来是这样子装机。好，在影片结束之前呢，如果朋友们有什么问题呢，可以留言在下方。不过请多多包涵一下小周啦，因为毕竟新手新手。对，希望下一期还会再见到小刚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我是小刚，拜拜，你是小钟，拜拜。可是分子钢铁是可以的。